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文化大百科，我是主持人王玲玲。中国的国画艺术历史悠久，历代画家们创作出了许多流芳百世的作品。这幅宋子天王图便是其中的代表，它被后世的收藏者誉为天下第一名画，它的作者更被尊为画圣，与书圣王羲之、诗圣杜甫并称为中国艺术史上的三圣之一。这位作者就是唐代画家吴道子。吴道子，唐代画家，善画佛道、神鬼、人物、山水、鸟兽、草木、楼阁等，游精于佛道人物画，并常与壁画创作，被后世尊称为画圣，被民间画工尊为祖师。吴道子生活的时代正是唐朝国势强盛、经济繁荣、文化艺术飞跃发展的时期。受惠于这样的时代，吴道子虽自幼失去双亲，生活贫困，却得以师从于民间画工，学习绘画的技艺。由于他刻苦好学，才华出众，青年时期就有了“雄丹青之妙”的美誉。听闻吴道子的盛名，当朝皇帝唐玄宗特地把他召到宫中，从此吴道子由民间画师变成了宫廷的御用画家。这幅宋子天王图描绘了释迦牟尼降生为净饭王子以后，他的父亲净饭王抱着他拜谢天神的佛经故事。画作场面宏大，细描刚韧，情节生动，描绘传神。虽然现在存世的宋子天王图为宋代摹本，但也反映出吴道子独有的画风和技法。吴道子堪称画界的全才，佛道、人物、花鸟、山水无不精通，不过他最擅长的还是人物画。在吴道子之前，东晋画家顾恺之等人在画人物衣服褶纹的时候，采用的都是一种没有粗细变化、遒劲有力的圆笔线条，称为铁线描。而吴道子在人物画创作之中，打破了长期以来沿袭的铁线描技法，独创了蓝叶描技法。他笔下的线条时粗时细，如波浪般起伏，所画衣带像被风吹拂一般，把衣饰褶皱表现得极富立体感和飘逸感，因而赢得了吴代当风的美名。一天，唐玄宗忽然想起蜀中嘉陵江山清水秀，妙趣横生，便和吴道子乘船赴嘉陵江同游采风。吴道子漫游江上，发现此地好山好水，一目一景的掠过，当时的体会与感受便深深铭记在心中，却并没有绘制任何一张草图。回到长安后，玄宗问他绘画的情况如何，他回答说：“臣无粉本，并记在心。”玄宗很是怀疑，随即命他在大同殿壁上绘画。吴道子潇洒挥笔，一日而成。嘉陵江三百里，旖旎风光跃然壁上。唐玄宗看了不禁啧啧称赞。由于吴道子一生创作中有大量作品都是壁画，因此他的画作鲜有流传存世。这幅八十七神仙卷可算是现世仅存的一部白描卷本。在深褐色卷面上，画家用遒劲而富有韵律的线条描绘了八十七位列队行进的神仙，人物动态神情各异，活灵活现，优美的造型，生动的体态，将天王神将那种气派表现得淋漓尽致。冉冉欲动的白云，飘飘欲飞的仙子，更是整幅作品具有了天衣飞扬、满壁风动的艺术感染力。关于这幅八十七神仙卷，还有一个极为传奇的故事。相传在北宋年间，宫廷画家李公麟在一处小镇的集市上偶然发现了这幅画，旋即买回家中珍藏。时隔数百年之后，
同样是一个偶然的机会，画家徐悲鸿看到了这幅画，便倾其所有将画买了下来。孰料几年之后，这幅87神仙卷却在一次画展当中遭窃，徐悲鸿为此忧心如焚，很长的一段时间都夜不能寐。庆幸的是，不久之后，这幅画作现身于四川成都，于是徐悲鸿四处筹款，终于将画作再次买了回来。古往今来的艺术家无不将艺术视为生命，吴道子也是如此。唐朝天宝年间，吴道子的画作成为人们竞相收藏的珍品。唐玄宗知道这一情况以后极为不满，于是他挖空心思给吴道子赠了一个美名封笔吏，也就是没有皇上圣旨不准随便作画。眼见创作受到制约，吴道子一气之下告病离开宫廷，回到了故乡。中年以后，为了弘扬绘画艺术，吴道子悉心教授弟子，他让弟子们背诵他编制的绘画口诀，临摹他的画稿，从而把自己高超的技艺传给一批又一批画家。公元755年，安史之乱爆发，大唐盛世如梦逝去。75岁的吴道子远走蜀地，后来便销声匿迹。或许画圣有感于民生多艰，满目疮痍，宁愿隐遁山林，远离了这纷乱的世俗，而他留给后世的却是无尽的文化瑰宝。在唐朝人所著《历代名画记》中，记载了吴道子的两句话：“众皆密于判记，我则离披其点画；众皆仅于相似，我则脱落其凡俗。”正是由于在绘画艺术上不落俗套、大胆创新的精神，吴道子取得了卓然超群的艺术成就，因此他的作品成为画师们学习的楷模。就连宋代杰出的文学家、书画家苏轼也曾经高度评价吴道子的人物画是出新意于法度之中，即妙理于豪放之外。好，观众朋友，今天的文化大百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明天同一时间再见。中国最早发行的邮票，为何要选择龙作为图案？作为首发邮票，它曾有过多少设计方案？又为何分为不同的颜色？它的第一次发行是在什么时间？邮票图案的设计者又是谁？在邮票发行期间，它还经历过怎样的变化？敬请收看《文化大百科》大龙邮票。